已经开始吃播了。对呀、啊，你不要跟我交流，你要会学会跟镜头，跟镜头后面的宝宝们交流。宝宝，嗯，哪个宝宝？所有的网友们都是宝宝啊。哦，要跟他们说话呀、啊，要吃给他们看。宝宝，没有这样的啦。我就把你们当我的儿女们，我才能叫出宝宝两个字。把他们当成儿女，我才能说出这种肉麻话。尴尬，嗯。儿女们。为难了哈，有点。老干部。宝宝，么么哒，吃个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好吃呀，好吃呀！哎呦我的！然后我吃播的时候，我就把它当成我儿子了。很好吃哎！真的吗？对啊。现在这个会不会更好吃？哇哦！啊，虾尾鱼、芦笋、玉米，哇，话不多说，嗯，吃完了更饿了。你看后面路过那大哥的眼神，大哥的眼神就点这点菜还在录，真的不够吃这点，不够吃就一口。